松了一口气的吉米，此时忽然意识到一个问题，便连忙对叶晨说道：叶先生，我回美国安顿家人，该不会一落地就被抓起来吧？叶晨笑道：你会不会被抓起来，完全取决于史蒂夫。说罢，叶晨对史蒂夫说道：史蒂夫，跟你的管家说一声，那些证据就不要往 FBI 那里送了，如果送了就撤回来，让 FBI 当作没看见。史蒂夫立刻说道：叶先生放心，我这就给他发个信息说一声。吉米有些担忧地说道：叶先生，我就怕我那个老板不放过我，这家伙实在是太险恶了，他故意给我们制造犯错的机会，搜集我们的犯罪证据，为的就是在关键时刻拿捏我们。叶晨淡淡道：放心，就算你老板把你的犯罪证据都送到 FBI 那里，史蒂夫也有办法让你平安无事。一旁的史蒂夫点点头，开口道：叶先生放心，抓与不抓，就在您一句话，只要您说抓，我就让他直接被判个终身监禁。您要说不抓，就算美国总统也抓不走他。吉米知道史蒂夫这是在提醒自己，不要耍花招。其实他完全是多虑了，事都到这个份上了，就算给自己10个胆子，自己也绝对不敢耍小心思。叶晨这时候忽然想到一件事，便问吉米：你老板这么坑你，你想不想搞他一把？吉米一听这话，顿时瞪大眼睛，激动无比地说道：我想，我太想了，杀人不犯法的话，我回去第一件事就是崩了他。叶晨点点头，笑道：既然你想，那这件事就好办了。说罢，他看向史蒂夫，开口道：一会儿给那个爱丽丝的老板打个电话，就说你刚发现吉米是你一位华夏老友的远方亲戚，正所谓不打不相识，你们已经冰释前嫌成朋友了，以后让他绝对不要再为难吉米。史蒂夫一脸疑惑，搞不懂叶晨这么做是为什么，但还是非常配合地点头说道：好的，叶先生，我一会就跟他说。叶晨转而又对吉米说道：你回美国之后，爱丽丝的老板肯定会请你吃饭，一边邀请你回去，一边借机询问你具体情况。你就告诉他，你以前的大嫂现在的丈夫是史蒂夫的好朋友，你们是在参加婚礼上产生了一点误会，然后很快就说开了。他肯定会邀请你回爱丽丝，你就说你已经答应了你以前的大嫂夫妇，要来华夏给他们帮忙，然后就趁这个机会，让他从爱丽丝派10名经验丰富的律师跟你一起来华夏帮忙。这10个人得由你来挑，而且你得挑各方面最好的。帮忙的期限跟你一样，也是10年。当然了，这10名律师未来10年的所有薪资以及差旅补助都由他来付。说着，叶晨又道：哦对了，你的薪资也让他来付，这样你也就不用白白来华夏打工10年了。说罢，叶晨接着道：不过你那份薪资，你只能拿30%，剩下的70%按月转给史蒂夫刚才说的那个养狗场，那里持续运营需要经费，就当是你为养狗场出一份力了。一听到养狗场3个字，吉米的心脏就一阵突突，于是便慌忙说道：叶先生放心，我一定都按您说的办。旁边的史蒂夫听到这里，整个人已经瞠目结舌。爱丽丝本就是美国最大的律所，能进这家律所工作的律师本就是万里挑一的精英，要是再让吉米随便选，那选10名顶尖律师的话，等于把爱丽丝的大动脉给割了。而且10名顶尖律师的年薪可是不低的，算上吉米这种高级合伙人，11个人的年薪，再算上车马费，至少1年也要1亿美金以上。本来就少了10名精英，结果每年还要扔1亿美金进来，对那个爱丽丝来说绝对是一次重创。吉米此时也有些没底，对叶晨说道：叶先生，这条件确实有点苛刻了，爱丽丝的老板会答应吗？叶晨道：如果只是你说，他肯定不答应，但如果史蒂夫表态的话，他肯定会答应的。史蒂夫心道：叶晨也太狠了，这么损的事情都干得出来，我还得去帮他当一次坏人。
不过他嘴上却非常坚定地说道：叶先生放心，我一定会给他足够的压力。以后您就把爱丽丝当成自己的律师事务所用，往死里用。他们老板敢吭一声，我都让他好看。好，叶晨满意的点点头，那这件事就这么定了。说罢，他转而看向韩美琴，道：韩阿姨，吉米半个月后会带着另外10名律师来金陵找您报到，公司估计到时候也完成注册了，他们可以直接投入工作，到时候他们都有您来指挥。韩美琴对叶晨一系列非常规操作看的是叹为观止，吉米也得到了宽大处理，让他也松了口气。于是他便赶紧说道：好的，叶晨，我到时候会安排好。叶晨点点头，又对贺远江说道：贺叔叔，婚礼过后，您和韩阿姨照常去度蜜月，这边的工作会由安家暂时先行推进。好，贺远江忙道，我们尽快结束蜜月之旅，争取1周之后就能到港。不着急，叶晨笑道，前期还有很多流程和准备工作，叶家还要过来签约并完成发布会，您和韩阿姨半个月后回来就行。说罢，叶晨又看向吉米，开口道，一会儿时间差不多了，我就上台带新郎新娘致感谢词，你作为远道而来的客人，等我致辞之后，你就要上台给大家好好讲一讲你刚才为什么当众撒泼耍混。又一个人在地上跪着哭了半天，必须得有一个能够说服大家的理由。吉米不假思索地说道，我已经都想好了，到时候我就实话实说，说我自己是个不要脸的无赖，原本是想趁这个机会抢走史密斯律师事务所的股份，所以才当众叫嚣。而我跪地痛哭，是因为在对峙的过程中受到了大嫂和她丈夫贺先生的真情感化，是他们让我觉得亲情远比利益更加重要，所以我也深刻意识到了自己的错误，积极改正，以换取他们的原谅。同时我也会告诉大家，我受到他们2人感召之后，决定留在金陵，为他们即将启动的新项目增砖添瓦，尽一份力。叶晨惊讶地说道，可以啊，华夏的场面话和人情世故你也算是玩明白了，就按你说的这么办吧。